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。今天为什么下着这么大雨还要到山里面来呢？只因为吃一样东西，就是我身上这个东西，实在是抵不住它的诱惑。这个果子特别好吃，嗯，很酸很甜。这个就叫山葚，很多人可能吃过，这段时间再不来吃它就没有了。哇，这个桑葚是好吃，虫子也来吃。嗯，很甜。这个一动它就掉了。可是上面已经有虫子，吹下就可以了。就算这么多吧，这桑葚味道还蛮不错的，酸酸甜甜的。好了，今天就算那么多吧，头发都打湿了，回去要感冒了。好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